土不食碱是名凝水石。气味辛寒无毒，主治男女转泡、小便困难。用含水石，按此处指凝水石，二两，滑石一两，葵子一盒，共盐为末，加水一斗，煮成五升，每服一升。牙龈出血有动，用凝水石粉三两，丹砂二钱，甘草、脑子各少许，共盐为末。肝肤汤火灼伤，用凝水石烧过，盐细敷伤处，小儿单独，皮肤热赤，用凝水石半两，白土一分，共盐为末。米醋调涂，复方砂齿虫，去木翳，治耶膈反胃，同时挥烂肌肉，溃痈居裸痢，去瘀血，点治眼油坠治合。